女孩一脸茫然地看着验孕棒，不知道该怎么处理。她打电话给初3的男友，不料对方直接挂断了她的电话。倍感无助的女孩直接失声痛哭。第二天，她偷偷来到妇产科，犹豫良久才鼓起勇气走了进去。可是检查的费用她实在负担不起，只能夺门而逃。这一晚，女孩彻夜未眠，一直想着自己怀孕的事。等到第二天，魏西直接找到男友三浦，想把自己怀孕的事告诉对方。何？だから子供よ。赤ちゃんとか好き？いや、うるさいし。面对男友这样的回答，女孩最终还是将怀孕的事憋了回去。因为男友正准备初3的升学考试，她不想因为肚子里的孩子影响到男友的学业。而正当魏西想独自一人承受怀孕的压力时，妈妈却在抽屉里发现了她的验孕棒。面对质问，魏西坦白了一切。待ってよ、ミキ。どうすれば妊娠できるか。あなた分かってる。まだ中学生。妈妈一时半会难以接受，她努力地控制情绪，认为女儿一定是被强迫的，想要报警，但女儿却说是自愿的，是因为相互喜欢才有了宝宝。妈妈带她到医院检查身体，没想到却被无良媒体发现。面对医生的询问，母亲难以启齿。女孩不想母亲为难，主动说自己怀孕了。医生非常淡定地请母亲出去，单独为女孩做了检查。他问医生14岁生宝宝有罪吗？医生说不管几岁，生孩子都没有罪过，但是生而不养却是罪过。希望她回家和父母商量，生孩子并不是一个人的事，而是一个家庭的大事。这让女孩陷入深深的思考。回程的路上，她试探性地向妈妈问了一句，可回应的却是一个大逼兜。反手又将她揽入怀中，真是又生气又心疼。面对爸爸的愤怒，魏西被吓得逃回了房间。原本幸福的家庭瞬间落入深渊。晚上，爸爸带着妻子来到男孩家，本想着拿出怀孕证明让男方负责，可男孩妈妈非但不承认，还说他们的女儿不检点。羞辱的言语令爸爸当场暴走，遇到这么不讲理的只能离开。而此时，魏西将三浦约出来见面，向他坦白自己有了宝宝，而且想要生下来。天真的她以为男友会很负责，可对方却在此刻迟疑了，并犹犹豫豫地表示会在明天给魏西答复。可到了约定时间，男孩不仅没来，就连电话都没敢接。女孩回到家，抱着母亲哭得泣不成声。父亲安慰道：“早点把手术做了，吸取教训，将一切都忘记，重新开始还来得及。”母亲也表示赞同。第二天，母亲带着女儿来到医院，他们最终还是放弃了宝宝。两人并排躺着，母亲不断地安慰女儿。此时，隔壁传来婴儿的啼哭声，让女孩产生了动摇。她趁母亲不注意跑了出去，感受着周围的一切，觉得所有的生命都是奇迹，下定决心要生下宝宝。可正要穿过马路时，一辆摩托车迎面撞来。庆幸的只是双腿擦伤，但魏西并没在意腿伤，而是迫不及待地问医生，肚子里的宝宝是否有影响。当医生告诉他宝宝没事后，他悬着的心这才放下来，还轻轻地抚摸着肚子，仿佛在安慰宝宝。看着女儿无知的举动，父亲勃然大怒，想要让医生强行给女儿做手术，可医生却说不经本人同意，手术是不能做的。无奈之下，母亲只能将女儿领到婴儿房，想让她知道养育孩子的辛苦。生まれてくる赤ちゃんのこと考えなさい。相手の男の人に父親になる気はない。母親のあなたは中学生。まだ働くことすらできない。魏西看着婴儿室里的宝宝若有所思。今、赤ちゃん見て、きっとすっごく大変なんだろうなと思ったけど。自从她怀孕的消息被散播，同学们都在背后议论纷纷，就连她最好的闺蜜也开始恶语相向。来るならちゃんとやることやってからじゃないの。同学们也开始无情的嘲笑。魏西没有因为同学们的态度而生气，她抚摸着自己的肚子说，自己想和宝宝见一面，而且以后不会再来学校。大家听完后都感到不可思议，都觉得魏西已经无可救药。面对所有人的不理解，女孩第一次说出自己坚持生下宝宝的理由，不是责任心，也不是对生命的敬畏，只是单纯的想看看宝宝的样子，想听到他的声音，想让他喊自己妈妈。为此，她已经做好了面对所有苦难的准备，包括失去所有的朋友。听到女儿内心的想法，母亲做了最后的劝解，但魏西依旧态度坚决。妈妈最终被女儿说服，随后带着她到医院检查身体，准备迎接小生命的到来。赤ちゃんを産む？先生、よろしくお願いします。爸爸在一旁急得直跳脚，他将妻子拉出去，质问他为什么支持女儿。但面对一意孤行的女儿，母亲也没有任何办法，该劝的已经劝了。她问丈夫，如果这个时候打掉孩子，女儿真的能幸福吗？父亲陷入的沉思，女孩也向医生说出了自己的想法。私、ちっちゃい時からつまんないことですぐ泣いて。でも、もう二度と泣きません。どんなに辛いことがあっても、赤ちゃんのために強くなります。
医生看着这个年轻的产妇，有些莫名的感动，当即表示会全力帮助女孩生下宝宝，而父亲也算默认了。当男方的母亲得知后，直接找上门来，并拿出一份保证书让女孩签字，说如果女孩坚持要生下肚子里的宝宝，那以后生下的孩子跟男方家没有任何关系，不过可以得到一笔巨额补偿。父母将此事告诉了女孩，并说不管她怎么选择，爸爸妈妈都会支持你。为了不影响男孩的前程，魏西含着泪花签下名字，但那笔补偿金她并没有要。女孩决定打工来养活自己的孩子。在此之前，她和三浦见了最后一面，表示自己会好好抚养孩子，不会麻烦他，让三浦好好学习，什么都不要管。キリちゃんが元気でいてくれれば、私、それだけで頑張れるから。これって何なんだ。シムさえこんなに頑張ってるのに。俺は、何にもできない。ほんと何一つできない。最低だよ。男孩落荒而逃，可生活并没有给他们喘息的机会。无良记者知道了这件事，很快这件事就登上了头条。父亲看到杂志后，慌张地来到卫生间给妻子打电话，叮嘱她不要让女儿看到新闻，害怕她受到刺激有心理压力。可天下没有不透风的墙，周围邻居的闲言碎语，就连弟弟在幼稚园也被孤立，邻居更是要求他们搬家，担心影响自家小孩的心智。聪明的魏西很快猜到了缘由，他向爸爸提出要出去住的请求，认为只要自己离开家，所有的问题都会解决。可父亲却不同意，既然已经决定支持女儿生下宝宝，就已经做好了被人说3到4的准备。母亲告诉他14岁生孩子是事实，不可能一辈子隐瞒下去，懦弱的逃避不是办法。此刻因女儿意外怀孕遭受打击的家庭再一次变得和睦温馨起来。回到房间的女孩已经泪流满面。こんな娘で、こんなお姉ちゃんでごめん。ごめんって言うしかできなくて、ごめん。私何かできるかな？转眼间女孩已经怀孕7个月，她来到卫生院。母子手帳をいただきたいのですが。母子健康手帳は生まれてくる子供のお母さん。私が本人です。周围都投来异样的目光，男人也从震惊中缓过神来，于是给女孩拿了张表格让她填写。看着手上的母子手册，心里想到宝宝出生后的样子，脸上洋溢出开心的笑容。随后他来到医院，学习准妈妈的各种育儿知识，每个人都在做着自我介绍。很快就轮到女孩。皆さんよりちょっと若いですけど、元気な赤ちゃんを見たいです。よろしくお願いします。所有人都用审视的目光打量着她。正当她不知所措时，护士的掌声缓解了尴尬的气氛。结束后，看着每个孕妇都有丈夫陪伴，女孩心里多少有点失落。她走到半路想要休息一下，可肚子突然传来剧痛。虽然疼的眼泪都掉了下来，但并没有挤出一滴母乳，这让她很失落，觉得没有母乳等于没资格当妈妈。而身为孩子的爸爸三浦已经没再逃避，而是勇敢面对，尝试着打工赚钱，学会成为一个合格的父亲。终于能下床活动的魏西迫不及待地想要见到宝宝，在医生的搀扶下来到保温箱前，看着不足2斤的宝宝，女孩心疼不已。她慢慢将手伸进去，当宝宝本能地握住她的手时，她忍不住流下了眼泪。为了这一刻的相见，她几乎放弃了一切，忍受了所有的闲言碎语和冷眼相待。2个月后，宝宝终于达到了出院的标准，虽然不足5斤重，但女孩却觉得重若千斤，因为宝宝身上凝聚了所有人的爱。这1年中的巨变终于落下帷幕，也让母亲如释重负，两家人也终于和和睦睦坐在了一起。故事似乎很完美的结束了，但生活其实刚刚开始，并非鼓励也并非批判，只是无论你做什么，请至少对自己负责，对生命负责。